还记得此前吴秀波和杨颖主演的电视剧一直被路透，据悉这部电视剧早在去年就已经杀青了，预计今年播出，但是看到吴秀波现在这个样子恐怕也是悬了。说来吴秀波也算是一个比较高产的演员了，去年下半年吴秀波和唐嫣主演的《无名侦探》也开机了，吴秀波现在已经不见身影，广传新剧已经停拍，吴秀波也好休息一段时间。有趣的是在这部电视剧中于天林也有参演，吴秀波主演的电影也迟迟没有上映。这一次吴秀波事件影响非常广，综艺节目中的镜头也被撤下，相信吴秀波自己也没想到自己人设崩塌居然源于一个女人的朋友圈，但是有些事情既然做了就要承担后果，接下来吴秀波无论是否会复出，这对他也是一个惨痛的教训。近日吴秀波在风波过后终于现身了，他出现国内的某家火锅店，网友拍到的吴秀波这一身抓爆面了，即使在国外吴秀波也穿着一身黑衣，戴着口罩和鸭舌帽，把自己包裹得严严实实，在开门走出去之前他还左顾右盼，似乎很害怕别人看见他。与以往不同的是，吴秀波在风波过后一直都和自己的妻子待在一起，有人说这是后难见真情，吴秀波早知如此何必当初，在他最低谷的时候陪伴在他身边的还是他的妻子。大家觉得吴秀波会复出吗？他拍摄了那么多电视剧，大家还会期待吗？欢迎读者朋友们一起讨论吴秀波。